种人比较吃亏。所以结构上的不平整是指的是里面的软骨吗？还是对，这个鼻道呢，它基本上它中间有个中隔，像马路中间那个黄线，好，那个中隔叫做鼻中隔。鼻中隔弯曲的人很多，非常多，可是他自己都不知道。可是他自己会感受到，他鼻子可能有一边会比较塞，因为中隔不公平嘛，歪过去一边就会比较塞。然后呢，有些人他有那种叫做肥厚性的下鼻甲，他的鼻夹肉就比人家肥厚。怎么看呢？就是表面上看得出来吗？表面上是看不出来的。真的哦。可是这些人会讲说，我躺一边塞一边，躺一边塞一边。对呀，也我像我有时候会这样呢，就是因为我感冒哦，然后我忽然间躺在床上，就忽然间开始觉得我的鼻子不通，然后就有一鼻。躺一边，然后就塞一边，然后换一边又塞另外一边。对，为什么会这样？其实鼻子是呼吸用，它应该都是通的。对啊。当它让你觉得塞的这个感觉的时候，其实它就是超过了，你知道我的意思吗？那这其中一个原因可能就是鼻甲肉的过度肥厚。有时候它只是短暂性的，可能感冒或者天气变化这几天才是这样。但有人他常年都是这样子的，这种人他就有一些个结构上的瑕疵，造成他鼻子的敏感度增加。如果我们改善它的构造的话，其实这些人的鼻子的这个敏感度是可以完全改善的。但是有些人他确实有体质过敏敏感的问题。对，这些人不只是鼻子有问题，他有眼睛会痒，他有药物过敏，他有虾子螃蟹过敏，他有荨麻疹，他有气喘，他是全身性的。这些人呢，他真的有过敏体质。这些人呢，其实他部分他的症状也会在鼻子。对啊，因为像我觉得我个人本身好像也是比较是属于呼吸道的过敏，就像天气变化的时候，就鼻子其实好像也没有感冒，可是鼻子就有时候会忽然间打个喷嚏，可是也没有真的流鼻水。对，然后就还有一说就是说，可能就是你的容易鼻塞啊，所以就有黑眼圈出现啊，这也都是过敏的反应嘛。对的。当这里血液循环不好的话，有些病人真的会有些黑眼圈，或者鼻子揉到这里有一条线，这个都是我常见的一些状况。那像这样子的过敏，算是每个人体质不同嘛，所以它的过敏反应的位置会不一样。那可能或许我是在属于鼻子的部分，那像这样子的话，如何去针对过敏的部分来进行治疗，或者是帮助这个状况的改善？我就说了，就是说，如果你真的是所谓的过敏体质的话，你不止鼻子会过敏，如果你只有鼻子有问题的话，其实它不一定是过敏体质。比如说我们这台电脑，它就只有这个按键，它是不能动的话，它应该不是 Windows 系统的问题，它说不定就这个按键换一换就 OK 了。但是如果是 Windows 系统性的问题，它可能键盘、硬碟、萤幕，它都有一系列的问题，所以很多人鼻子打喷嚏、流鼻水都以为它是过敏体质，其实很多都是一个我所谓的这个结构性的问题。鼻子结构性的问题，所以你要针对结构性的问题去做改善。对，这些人如果你去发现它结构的是个瑕疵，去改善那一点的话，很多这种鼻病是可以完全改善的。那不就像如果假设是我的状况的话，不就是变成我要去了解我的鼻子的结构到底有没有出问题？对，但是有些问题是这样，如果它不是很严重，你可以跟它共处的话，我觉得还好。它可能跟身体的一个小瑕疵，你就跟它共处，其实也是 OK。但有人他真的365天都是这么一回事，学生不能念书，你知道吗？一直流鼻水哈。对呀。有这样子病例，就是说，就是他也没有感冒，可是他就一直会有所谓的流鼻水或是一些鼻子的毛病嘛。有些人他长期都是鼻塞的，你走在街上，你看他都是嘴巴呼吸，这种人很多的，他生活品质其实不好。所以这些人应该就找一个那个有经验的耳鼻喉科医生，他就可以帮他判断，结构上是否有这样的一个问题，是否可以把它根治。所以等于是通常如果我们鼻子有问题的话，去看鼻子可以照 X 光可以看得出来里面的结构吗？其实大可不必。其实鼻子因为我们在看这个鼻道就从前面到后面，一个有经验的医生他一看大概就是知道了。要看比较内部的一些地方有些鼻内视镜其实就可以很清清楚楚的看到这部分的一些结构。然后就可以看出结构到底出了什么问题，然后针对那个部分去来做一些治疗就对了。像一般你们有遇过什么样的状况，就是在鼻子的疾病最容易发生的问题是什么比较多的？在一般的你的门诊的临床的经验当中，其实我们最常见的可能就是这种感冒、打喷嚏、流鼻水，可是常年在过敏的人有一部分就是有大部分就是我所谓的这种构造上它有瑕疵，如果它有轻微的瑕疵的话，我可能会叫他，你就偶尔吃药、喷药嘛，
如果这样季节转换你就度过了，你就 OK 了，那就还可以，不一定非动到不可啦。对，但是有些人呢，他其实他常年都是这样子，这种其实手术也蛮容易的，鼻中隔矫正啊这些手术可能都是局部麻醉，大概20-30分钟就 OK 了吧。所以算小手术就对了。小手术对。所以其实也不用太担心，就是说因为鼻子不舒服啊，然后又要忍痛，然后又不敢去做一些治疗的话，好像担心那个是属于大手术，事实上它是小手术，它还是直接从鼻孔这边进去做。对，都是从鼻孔，但是它可能可以改变你一辈子的这个问题。好像把画歪的那个黄线，把它打突然画直了，截弯曲直，对不对？对，那这条路就很 OK 了。所以我记得我曾经有个朋友，他就是好像说他这边的太凹还是怎么样，然后就好像会影响呼吸，必须要去把它垫高还是把它打通，我不是很清楚，是有这样的状况，也是会影响呼吸，是不是？其实鼻子的外观跟里面是两回事，外观好像屋顶，以外的事，对，里面就是室内装潢。所以他们其实是两回事的。OK， 所以呢，其实呢，我们在上半场的阶段呢，跟大家讨论到有关于打鼾啊，还有是过敏的鼻子的问题呢。那我们先进个广告，我们广告回来再持续跟大家讨论有关于鼻子上的问题。不知道高雄哪里有好吃好玩的吗？走，让小月儿带您一起体验高雄魅力，一同品尝在地美食，掌握最在地的旅游资讯。所有吃喝玩乐的讯息全部都在这。每周五晚上9点半，请锁定打狗频道 Channel 4，或上 YouTube 搜寻 Much 爱高雄。再回到健康9点，让你健康久一点。在节目上半场跟大家讨论有关于就是可能打鼾啊，还有就是过敏性鼻炎的时候该怎么样来解决。不过呢，接下来跟大家讨论就是可是也是很多人的问题，就是可能感冒的时候就有流鼻涕啊，那我们鼻涕一直在鼻子当中停留久了，或者是一直没有改善，可能会引发着所谓的鼻窦炎。那到底这两个之间的怎么样去让它变恶化，还是因为体质的问题所造成呢？我们继续请我们的郑医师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到底我们一般感冒鼻子有鼻涕和我们的鼻窦炎两个之间的差别在哪里？其实鼻炎跟鼻窦炎以前是有分别，可是现在的文献越来越没有分别了。基本上鼻窦炎就是流鼻涕超过10天到2个礼拜以上，就基本上就有鼻窦炎了。鼻窦炎的时候，它的分泌物会是比较浓厚的，甚至很浓或者是黄色的。所以等于是一般大家如果说轻忽，就说像感冒会有鼻涕嘛，那如果说好像我们没有特别去把它做一些改善或是治疗的话，会演变成为鼻窦炎吗？会的，会的。因为鼻炎的时候我们现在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图片。好，我们第一张图片就可以让大家看到，就是说我们鼻子除了一个通道以外它周边有这些鼻窦的构造。这些鼻窦就好像一条路旁边的一些小房间。其实在这条路在通的时候它这些小房间应该也是空的，可是这些小房间有时候也会被感染，而一些细菌就躲在里面，而造成一些脓的堆积，然后这些脓呢就一直漏到这个大马路这个鼻道里，造成我们鼻子里面都有鼻涕，这个就是鼻窦炎。那到底这些脓呢是怎么产生来的呢？我就觉得好好奇，是我们从我们的喉咙、咽喉这边产生，然后跑到那边呢，还是它自己发生的呢？不是，我们都是从我们鼻子呼吸进去而感染的。我们本来鼻子进去是一条鼻道，对。可是这个鼻道旁边这些房子或者是鼻窦，它也被感染了。细菌住在鼻窦里很舒服，因为它可以躲在里面一直生产它这个脓啊，跟这些鼻涕，然后它就从这个鼻窦里面一直渗出来。然后这些人常常就会有一些鼻涕倒流啦，甚至一些黄鼻涕，甚至绿色的，越来越浓，对，造成那个不舒适以外，它还会有一些疼痛，譬如说在这两颊的部位啦，上颚这个部位啦，眼睛的部位，或者太阳穴，或者是然后这个部位，它跟我想象中的不一样就是没想到这种鼻窦炎，大家以为是只有鼻子的问题，原来它还会有，就是刚刚这图片上面显示这几个部位也都会有疼痛的感觉，就对了。